开着国产插混 SUV， 冬季穿越川藏中线去拉萨。在穿越过了李小璐之后，我们来到了小金县。天已经黑了，我们充好电，先后找了3个露营地。前2个或是因为没有停车位，或是因为没有公厕而放弃了，可能要到县城边上一点的地方去。但最终第3个露营地终于靠谱了。这个第3个露营点找到了。它这个厕所在这个一群这个小摊的后面，旅游厕所开着的呢，有点隐蔽哦。好了，我们在这边露营的话，因为还要洗漱，所以就把我们这一个立起来的帐篷放在这里，在这个地方烧水，因为我们的充电口也在这里，放电口也在这里，就可以把帐篷立在这里。哎呦！这个炉子是800瓦的，外放电是3.3千瓦，所以说是绰绰有余。洗漱用水，然后放在这个地方，接着把外放电给拿出来。好，放外放电，哎，看灯亮了，插上。收拾。我们睡觉呢，就是后座一定要清空，然后再就是我们后备箱这个地方。下面放脚的地方要清空，所以这边的东西，我们就还有后座的东西呢，就全部都放在了这个主驾这里。看，主驾这边就搬过来了，把遮阳帘全部都上，所有的窗户，把座椅打下来，再把这一块头枕的板子给它挂上去，这样这个床板就加长了。好了，床垫，把这个它是自充气的，把这2个阀门打开，这边也有一个。我们还带了2个睡袋，哎，要不要铺一下毛毯呢？今天铺着毛毯舒服一点。铺毛毯人睡的睡在里面。哦，水烧开了。旁边还放了一包辣条，可以洗漱啦。可以洗漱了。床也刚好铺好了，上床啦。哎呀，这个是我们的晾衣绳，有一点点挡视野啊，但是其实不妨碍我们睡觉，因为睡觉的时候是这样躺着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浪哥这边头已经顶到主驾这里了，然后再看看他的脚。脚踩到那个后备箱的门了，那真的是刚刚好哎，你1.77米的个子，是哦，哎，但是我觉得哦，你把主驾再往前面调一点点，你就会更宽松一点，也许吧，因为主驾前面还可以调的，还可以打直一点，主驾，先这样吧，可以的，那还是比那天好多了，我还有很大的剩余空间，第2天的早上，看我们露营的地方，那边是熊猫大道，洗手间在那个方向，就稍微走几步路能够到。然后这边有一个白塔，然后这边后边是一座山，这里一栋房子可能是在这边工作的人员用的吧。然后这座山的下边河，然后。昨天晚上的露营啊，跟大家分享一个点啊。现在早上的温度可能有点凉，我们来看看户外的温度是多少。户外的温度是只有5度了，哇，电只有19%的电了。那也就是说，在天气冷的时候。因为我们昨天晚上是充好电直接露营过来的，那昨天晚上的电量是80%，那基本上开一晚上的热气的话，暖气的话，那可能是电是不够用的，发动机还没有强制启动哈。但是如果温度再低了，我估计是这个里边的暖气是可能是不够用的。那夏天的话呢，我们刚好是第1天是开的冷气。的话呢，一晚上是用了35%的电，所以说，哎呀，暖气还是非常非常的耗电呐。估计进了西藏的话，这个电是不够用的哈，要开暖气。终于清好东西了，我们准备出发了。那今天早上呢，好像山上有一个民宿，附近有一个比较好看的云海，我们上山看一看哈。一条这样的小巷子往上开，这上面有一条村道。
上面还有很多人家嘞。哇，现在我们还有几百米就到了，现在感觉哈，这个高度还是不太够啊。这到了呀，好像嘿嘿，没有预想的云海哦。没关系，这就是旅行探路的乐趣。那个民宿的那个顶上，哦，那个上面有个民宿啊，我们是就着上面那个民宿的位置找到这个地方的。看不到云海今天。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刚刚我们爬山哈，大概爬升了有个大几百米的海拔，然后呢一直都是亏电跑的，自主发电从19%发到了26%，然后油耗我其实很好奇会是多少哈，标写我看一看，那油耗29.9每百公里，那相当于是肯定还是要大于这个值的哈，29.9。然后平均电耗发了14度的电吗？哦，不对，没发14度的电，平均每百公里发电量是14度，啊，就是这么个水平哈，这属于亏电爬山的这种最恶劣的状况啊，这最恶劣的状况。好，下山我们去小金县城。我们现在在小金县城啊，这里呢是属于四川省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。小金县城呢，它是位于那个青藏高原的东北部嘛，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四处基本上都是以山环绕为主，这个县城也是依山而建。哦，哦，这里还有一个电梯，看一下，县城里面外面有一个电梯，这不是通向一个什么？好像上面通向一个广场哎。这个怎么付款呀？1人1次。哦，1元1次，1块钱。好，试一下。好，走喽，进去了。他在这里坐电梯。1楼、2楼。就2楼，就直接就是上去。这个2楼好高啊！哇，你看旁边的房子。哦，这里就到了一个平台。哇，你看，那个下面的房子。哦，这跟重庆好像山城。这也是个5D 城市啊！它是个阶梯性质的，这是第1阶梯电梯，这是第2阶梯电梯，还有上面还有一个第3阶梯的电梯。哦，这个户外电梯还有第2阶梯，继续往上走。我们这已经到别人的8、9楼了吧，10楼了吧？在电梯里面只是2楼。相当于1块钱上一次观景台吗？不是，我觉得它这个是便民的工程，相当于是公交车嘛，就直接从矮的地方。你看它这下面还是有楼梯可以爬上来的，往上走的，好高啊！哼，你可以看得到别人家的楼顶，全是别人家的楼顶。我们继续往上走吧，还有一层哦。哦，我觉得像这样的便民工程很好哦。对呀。这市民他要继续往上走，你真的如果爬上来哦，至少半个小时了。这种户外电梯看到远处全是山呢。哎，我觉得，这个景观不错。我觉得在去西藏的路上面肯定有很多这种狭长的县城，其实可以都参考一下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是挺不错的。对，这是我们去过这么多山里的城市啊，这种县城，这个县城这种户外电梯真的是我第一次见到。设计不错哦。总之呢，这一次在小金县看到这样的电梯设计，感觉还是挺不错的。当地居民呢能通过电梯节省出行的时间，游客来了可以登高望远，俯瞰整个小金县。
你看这个县城的这个公交车，我感觉这个公交车好像跟我们很早的时候用的这种公交车特别像。哇，还扫码支付哎！走在小金县的街道上面，你就能很明显的感觉得到，这里真的是一个藏汉融合的地方。在街道上面，很多人都穿着汉服。但是经常可以看到很多的阿嬷、爷爷都是穿着年纪大一点的，穿着藏族的服装。走在路上，这条街口就有好多卖苹果的呀。看一下，这苹果多少钱？小金的苹果非常有名。嗯，对，高原苹果嘛，特别的甜。这个怎么卖的呀？这种5块的，那个4块的，这个3块的，这种好吃，里面少嘛里面个5块是吧？哎，这个嘛，这个。我们菜市场都没走到，就在这个路口买了。哎，说不定菜市场更便宜呢。哎，没有，这一排全是卖苹果的。它也不会贵到哪里去。对呀。是的，我刚刚主要是尝了一下那个苹果，真的很好吃。那苹果确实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小金的苹果是真好吃。我们在小金县找了一家吃牛肉面的地方，这一家呢就是当地人推荐的，说是开了50年的，都是当地人来吃。这家店呢，我到了一会儿，你看，这么一独栋，然后那个门牌呀叫达吾德饭店，那个门牌都已经旧的不行了。一看这种店就一定是当地人吃的，就是游客很少的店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家店呢，说是他们的牛肉啊，就是当地的，都是他们小金县当地的纯的牦牛肉，他不会用其他牛肉的啊。哦，这是一家清真饭馆，走吧。你看这环境，这肯定是当地人吃的。现在有面吃吧？哦，好香，好香啊！一进来一股好浓的牛肉香，在这儿菜单。面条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上面的字啊，能够隐约看得到面条，大份15，小份13，就是小份就够了。啊？小份就够了是吧？哦，小份就够了是吧？那我们就2个小份的吧。我是在网上看到有人说发你们的店子，然后过来的。哦。你们是开了50年了是吧？是的。哦。3代人。3代人啊，开这个面馆。那个我。哦，就你妈妈，你还有你女儿。听说你们这个牛肉全都是就是用当地的这个牦牛肉，对吧？我们全部是啥子葱生产都是我们自己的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柴火的灶。我们自己烧柴火，你看嘛。那你们这个柴火灶是蒸花卷吗？哦，看一下，有花卷。哇，好大呀，这个花卷。哇，我这是红烧牛肉，看一下，看一下那个牛肉的码子。你站这儿了吗？站到哪里？哦，这炖得很烂了。那你们就很早就要起来炖了。好香哦！我这个是什么？清汤的，你是？清汤的，你那个是红烧的。但码子其实是一样的。看这个，看这个牛肉，看牛肉，带筋的，看到吗？先尝尝牛肉。这一会儿。好吃，好软糯。这里我放辣椒了，这边没有。哦，好，再来个卷子吧。再来个卷子吧，老板。哦，好。肉还挺多的嘞。好吃，肉好扎实。好扎实啊。花卷上了一个花卷。这个花卷它是配牛肉吃的，对。配那个一份一份的红烧肉吃的。它是配一份一份的红烧肉吃的嘞。粉蒸肉这个不搭。没事。尝口面看一下。看着面就比较有筋道的样子啊。就有点像我们那边的手工面。手工碱面的感觉。它这个面是比较偏软糯一点的。那好吧，我喜欢吃筋道的。不是那种很硬的。我觉得喝汤你要喝这个清汤的，这真的能喝出这个牦牛肉炖出来的汤好鲜啊！
原味好浓。啊，我们风卷残云一下就差不多结束了。你看这厨房好简单哦。对，你发现没有，它东西都是炖的，肉是炖的，这个粉蒸肉是蒸的，汤也是炖的，就所以说基本上也没什么油烟。对呀、就是越是简单的这种加工方式啊，它其实就越强调它的那个食材是越好的，对的。越原汁原味的。